站在墙上看看效果。因为我家猫总是在我吃饭的时候打扰我，影响我吃饭，于是我就给他们做了一个壁虎。站在墙上看看效果。他们已经在这里看了两个小时了，再也不用担心打扰我吃饭了。一定要吃吗？怕？怕？你还会饿吗？不用吃了吗？好饿，很饿，一直叫。你叫很久了你耶，又没有给你吃，又不是不给你吃饭饭。哈哈，坏小朋友都一直这样叫，你知道吗？哈，你是坏小朋友吗？干嘛？你饿了？你要吃光罐哦？吃饭饭不行吗？一定要吃光罐吗？一定要吃吗？不能吃干干，能吗？可以只吃干干就好了吗？不行了，现在就要吃了吗？现在吗？啊，你还会饿吗？不用吃了吗？不用吃了吗？啊。不要吃了哈。